欢迎收听我们家的睡前故事，我是小妹妈妈。小妹，我是小妹爸爸。好，我们前2个星期要为大家说了小狐仙的小鸡鸡这个故事，小朋友都非常喜欢。其实呢，小狐仙的系列是这样的，因为它的作者王文华老师真的是一位超级厉害的故事大王，他写出来的故事呢都可以这样又很好笑，又有教育意义，还很感人哦。小朋友可以多透过阅读我们台湾这些大师级的童书作家的作品除了当做休闲娱乐，也可以学一些他们的写作技巧哦。今天我们要继续来说王文华老师的这个小狐仙系列的故事了，而且这次真的是神仙打架了，除了狐仙，还有风师爷、阵风兽们和风魔哦。小狐仙的秘密任务2：风师爷就怕大风吹。上集，文王文华，图施暖暖，小兵出版社发行。午后，一阵长风吹进了肥鸡城。肥鸡城就是小狐仙和那个胖胖狐狸胖胖狐仙生活，还有开酒馆的地方嘛不过今天除了由小妹来饰演小狐仙之外胖胖狐仙我们就先让胖胖狐仙休假因为今天小妹爸爸要帮我们演风师爷哦。讲到了风，这阵风还是真大耶！染布坊的布被吹走了，巷里人家的盆栽被吹倒了，道路两旁的绿篱笆，篱笆就是那个木头做的矮围墙也被吹断了腰。箩筐、桶子、小鸡、小鸭、小猫、小狗，全都被风吹着跑。而且平常风嘛，就是一阵一阵的吹个几秒钟，再长一点的话几分钟好了就一定会停嘛。可是这阵风已经吹了3个时辰嘞。小朋友，古时候1个时辰是2个小时所以吹3个时辰就6个小时360分钟这外面吹的也太久了吧。而且这个风还一副没有打算要停的样子哦。这样吹下去也不是办法风一直吹，客人就不能出门，酒馆就不能开门做生意，我和小鸡鸡也不能出去散步了。对风那么大，出门就一定会危险了嘛那这样就影响大家的生活啦，不方便。而且奇怪了，这个呼呼呼的风声里面，小狐仙好像还听到什么声音好痛啊！哎呦，好痛啊！是谁在讲话？小狐仙觉得很奇怪冒着被风吹跑的风险，他还是禁不住好奇耶，他想去看看到底怎么回事。外头的风就像是个淘气的小孩，不但自己刮得呼呼作响，还要时不时的卷起一点东西往人的身上砸。小狐仙现在走出酒馆，就像是他进到电动玩具里的这个马里奥兄弟的世界一样。准备开始闯关 Lady Go！ 小心有木块飞过。我闪，前面2点钟方向，那是一面招牌。我躲， 7点钟方向，那个是一坨狗屎。哎呦喂，我踢。哎呦，那是什么？天哪，是佳佳！
猪哥们，给我上！啊，该跑错故事了吧？小狐仙左躲右闪，非常惊险的一一避开了这些被风吹过来的物品啊，或是那鸽子。接着，他纵身一跃，跳到了城门上。那个哀哀叫的声音，就是来自于城门旁石柱上。站在石柱上的，不就是风狮爷爷吗？风狮爷爷平常总是非常威风，他披着红披风，手拿红色小令旗，站在石柱上为大家挡风。不管是夏天的台风，还是冬天的北风，只要有风狮爷爷在，飞机城里永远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可是现在，哎呀呀呀！这风吹得我头疼，我好痛，好痛啊！原来风狮爷爷这次镇不住风了，连他自己都被风吹得犯头痛这小妹妈妈也是啊，如果一直吹到风就会偏头痛啊。难怪今天飞机城里会被风吹得翻天覆地，乱成一团了。小狐仙努力地爬到风狮爷爷站立的柱子上，扶起痛打蹲下身的风狮爷爷。风狮爷爷，你还好吗？要不要先去休息一下呢？可是我去休息，那谁来镇住这些捣蛋的风呢？我来帮你吧。啊，小狐仙吗？哇，他竟然自告奋勇要当代班的风狮爷。其实小狐仙他早就想当风狮爷了，因为这风狮爷爷每天那么玉树临风气宇轩昂的站在村子口好威风嘛小狐仙仰望这风狮爷，心里总是非常羡慕。难得有这个机会如果可以来代班一下的话，这可是小狐仙求之不得的呢。你行吗？没问题的，小小妖风有什么好怕的？爷爷，你快去休息吧。小狐仙替爷爷解下了披风。只是，请问爷爷，那些风摸不着也看不见，是要怎么挡啊？风狮爷爷一边揉着太阳穴，边把手里的红色小令旗交给了小狐仙。心诚则灵，心正则行。你只要相信你能够对抗风，风就会怕你啦。就这么简单？本师阵风这么多年，就靠这样的意志力在做的哦。那还有别的诀窍吗？没啦，这也是上一代阵风兽传授给我的，所以别担心了。哎呀，好痛哦！我头真的好痛，那就先这样了，谢谢你啦，小狐仙。风狮爷就这么简单的就是跟小狐仙进行职务交接，就交接完了他就转身下了那个高高的石柱，在风中驼着背缓缓地走进城门上的石屋子里，砰的一声关上了门。现在城门上只剩下小狐仙和呼呼吹着的风。好 ，OK， 爷爷你放心，不过就是小小的风嘛，我不怕。
才说自己不怕呢。但是忽然啊，呼的一阵风吹过来啊，吹得小狐仙每一根毫毛都紧张的竖起来了。可是这个风它从哪来的？它在哪里呢？高高的石柱顶上视野非常的好，东南西北一览无遗，可是就是看不见风啊。小狐仙瞪大了眼睛，东看西看，但是不晓得啊，从哪里来的一阵风又往小狐仙的脸上刮了过来，把他的狐狸脸皮啊都刮痛了。是谁扇我的去配？哎呦，怎么这样？小狐仙挨了一个风去配啊，风巴掌。好的，各位小朋友，小妹妈妈又要来插播一下了啊！跟上一集雨恩的声音客串一样，这一集我们是请雨伦，就是歌舞郎里面的佳佳，还有雨恩雨伦的爸爸啊，超厉害的这配音老师智训叔叔，事前帮我们录好了风娃娃还有疯魔的角色哦。嘻嘻嘻，谁打我这么没礼貌，还敢跟我嘻嘻嘻？咦，就是在笑你，怎么样啊？这来自空中的声音，东南西北分不清楚，一下子啊偷拍小狐狸的头，一下子又转过去撞它的背，偶尔还偷抓它的尾巴，过一会儿又过来挠它的肚子。你有种就出来跟我决斗，躲着看不见算什么英雄？啊哈！太生气了，小狐仙朝着空气大叫：“我们就在你面前啊！哈哈哈！”这一阵风笑着说：“哈，那个风啊，笑得太开心了，一个不小心就露出了一丝丝的身影。虽然一下子就消失不见了，不过小狐仙抓紧机会看了个清楚。它们小小的，有一点像是水母，也像呢一个一个透明的晴天娃娃，轻飘飘的在空中游荡。只要用心仔细看，就能从空气中见到一丝的风机。风娃娃虽然个头小，不过胆子可大着呢。他们在石柱四周横冲直撞，还有一个手长长的风娃娃，在飘过小狐仙身边时，还想拉小狐仙的尾巴呢。小狐仙把令旗对着他，大吼了一声：“大胆！”没想到被小狐仙拿着这面小小的令旗那么一指啊，嘣的一声，像是发射出了一枚空气炮一样，这个长手风娃娃就被弹了个老远哎。接着，空气中就传来了风娃娃哇哇哇的哭声。你欺负人！风娃娃哭得好委屈哦，完全都忘记了自己才是那个先出手捉弄别人的人呢。对，我就是欺负你，其他风娃娃怕了吧？还不快退！小狐仙对着风娃娃们大喊。可是这群风娃娃真的是很皮呢，不但皮，还很爱聚众闹事。兄弟们，打他！随着长手风娃娃一喊，其他的风娃娃们朝着小狐仙一涌而上。不过经过刚才的交手，小狐仙发现这群不学好的风娃娃根本没什么好怕的嘛，只要有令旗在手，轻轻松松就能够把风娃娃制服。小狐仙拿着令旗东指西打，
这里嘣一声，一只风娃娃被弹到了山的那头，那里啪嗒一下，另一只风娃娃就消失在了天空。没多久，飞机城里里外外就风平声静，好多人家都推开窗户探出头来观察状况。经过这场风灾，城里满地的残花落叶，四处也都是被吹翻了的摊子，还有被吹跑的鸡鸭。而小狐仙呢，他知道现在应该只是暂时性的休战，下一波的对抗随时都有可能要开始哦。他站在石柱子上，瞪大着眼睛，全神贯注。他还命令全身的每一根毫毛都要提高警觉。108000根狐狸毛，你们注意风娃娃的动静。狐狸毛们根根领了命令，引毛期盼。他们等待着，等待着。太阳很大，天空无云。他们继续等待着，等待着。小狐仙额头滴下了汗水。这个风吹着的时候很烦哦，但是完全没有风，又真的是有一点热哎。人一热，心里就会更紧张，更烦躁。突然，小狐仙额头上的3根毫毛大喊：“启禀主人，12点钟方向有风来袭！”哇，看来这个狐风大战是一触即发，下一集会很精彩哦！打架，对，没有错，神仙要打架了，神仙要斗法了。究竟是小狐仙会顺利的守住飞机城，还是呢会被这些风给打倒呢？下一集是小狐仙的秘密任务系列的完结篇了，小朋友们千万不要错过喽！我们下星期见，拜拜，拜拜。